有点热。嗯。今天能上六千人吗？小鬼算挺帅的啊。嗯呐，今天穿黑西服，脖领子啥的是那样式的。老板在拍段子，我这算是近距离拍老板吗？很近距离吗，家人们？肯定是看老板，那必须的。五千三了，家人们，五千三了。模糊啊，这块信号说实话不是很好，宝贝们，信号不是很好，没有办法。对付看吧，家人们，没有招。咱们又换一下子，就是那个什么啊，不整蓝光，家人们整啥玩意儿来的？清晰度整个啥玩意儿来的？不整蓝光，完了整啥能好点儿？欢迎集体大队所有的美美家人们啊！友谊长存，是的。整超群不行，信号不好。整高清啊，要蓝光还整啥吧？这就是移动。大屏问题啊。哎呀，屯屯来了，家人们，屯屯在那儿呢，屯屯。咱们屯子在那儿呢，屯子。屯子在那儿呢，屯子。来月的老师，那个鼓的音量可以了吗？看到屯子了吗？有没有屯宝家的？那么屯子吗？看到吗？现场的人不会用老人机给我拍吧？老年机可以，不要用老年特效。对，我就用老年特效。哎呀，这衣服用了。试试红屏到这个上面看好不好看？背景好了。哇，我觉得现在开播是最好的，哇，好好看。现在开播的灯光是，你看，好，你看。哇，天哪！哈哈哈哈哈！这个广告，七点半开播啊，七点半。现在要排练吗？看一下麦克风，可能是不太够用。三十秒，这么远。这里就两个人啊，最远只能到这吗？你还没起床吗？我在那个夹子里。哎呀，我怎么在这里？你看见空气没有？在这里呢。你的太阳呢？我们在这里啊。我在这边一点。干扰他是指的怎样？来，从这边这边。啊，对。
多些人了，家人们呢？能到六千人吗？家人们能到六千人吗？哎，我感觉状态都可好了哈。小鬼，现在我没看着在哪块呢？小鬼呢？没看着鬼呢？真没看着小鬼。没看着啊。马上六千了，家人，马上六千了。那我真是谢谢姐，确实看不到外。进不了了。我们也上到最前面了，吃多了。已经给调了，要有很好的位置。对，我就这个位置，没搬呢。不然呢？这要是平时，这资源找到这里就来不了。对啊，买个东西买自己的。排练一下。你站在后面嘛，啊，你站在后面一点嘛，你来啊，啊，你站在后面一点嘛，啊，呼吸都不敢用力，怕别人抢嘛。是，离得没多远就开始有了鬼来了，鬼来了，家们，鬼鬼来了，鬼鬼来了。看到没有？有没有鬼家的宝子们？来了啊！来了！家人们，咱们点点赞，多多关注。哎呦，我有电了！好帅哦！我们两个敬业精神是吧？哎妈！哎妈！妈，赶紧杀他，太吓人了！太巧了！我们家哥哥姐们点点赞，没留关注的给主播留个关注，咱们有棒棒糖的可以帮你的主播出去，每个人一颗，家人们，赞助一波生活费。大白天看到了，留钱了吧？来，家人们，咱家上身人，来咱家花花草草，来咱家走一波啊！粉丝大白帽飘飘，点亮一下，谢谢。家人们卡吗？不卡吗？不是，一下就没卡吗？没卡吗？一排啥码啊？我要戴口罩。我身体不好。我能买一两个。一时间我连头。不到啊，反正我没卡过。站不住了。不卡是不是啊？没卡过啊？其实发生诺言。对，那是发头。诺言听见了。诺言听见吧。轮子，过来一下啦！魔女找你，魔女，过来一下来叫你。魔女找你，过来一下来叫你。那个，这是我唱。
场了，站不下了，家人们，我硬挤的。谢谢小小，感谢小小。那小鬼，完了下雨了。对，在天坛广场，是的。突然这么多人来，我让你看看现场啊！让你们看看现场人。现场人多吗？我也看不见呢，我只能给你们举报告，让你们看。现场人多吗，宝宝们？现场人多不？多呀，我看不见，我只能你们看见，我在大前面呢。主唱就在这边呢，家人们。几百个人，多些人。上头先，上头先。咱们一起把赞赞往上点一点，家人们啊！今天晚上7:30开播，8点开始打人气票，各位姐们、家人们，每个人啊能送一张的，咱们就出人数；送100张的，咱们出人气值、人气榜，好吧？就是站这里的。抓鬼，抓楼梯的小智。老板怎么这么好看？咱们一起点点赞。刘仙儿能上10000够呛，上7000、8000差不多。咱们没给小弟留关注的家们留关注啊！谢谢你们，这么早就认识，还没开始呢，6点了，还有1.5小时呢。家们粉丝灯牌帮我飘，咱家点亮一波啊！花花少少，咱家占个榜吗？咱帮弟弟整波棒棒糖，家们飘波棒棒糖。我他妈整1000个棒棒糖，到现在还没完成100个呢吧？我呀，我也整1000个，我播6个呀，播6个小时了。400个，家人们，咱家一人整个棒棒糖了。我设置1000个，咱能完成多些？我信我直播间们6000-7000人呢，我能完成1000个棒棒糖吗？家人们，我这位置多好，一人赏一个棒棒糖来，快拔毛来，一人赏个棒棒糖，宝贝们。咱们简单走一下排练。咱家哥哥姐姐们，咱把棒棒糖在弟弟往上抽，播了5.5个小时，能不能66？能不能188？播了半小时，家人们才有300来个。我5.5个小时才300来个。家人们，咱帮弟弟一起冲个600-700的棒棒糖。你们帮我一颗，我就离完成一个近一步，哥姐们，好不好？咱所有的213的家人们，哥姐们，这是我们的中老吗？你们就是我们战地记者的坚强的后盾，家人们。哥哥，你看这个，感谢依依，依依是不是帮我家的？可以，老板真好看。
来呀，打好几杯。感谢闯天涯，感谢闯江湖，感谢闯江湖。感谢你们每个人一颗，直播间这么多人呢，八百多人，咱们帮耗子众筹一点点吧。有条件的再多送两颗。直播间里面都出门啊！我操，哥姐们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啊！你们就是我们的后盾，咱们每个人一颗，咱给主播一份鼓励，也希望你们支持，好吗？谢谢你们，家人们。咱们广州户外今天目前耗子播了六个小时了，才打了400多颗，家人们，咱们每天1000个棒棒糖的生活必须开销，家人们，咱们一起帮帮这个众筹友，一颗、两颗、三颗、四颗，好不好？我瘦脸开太大了，把鬼都照没了，我把瘦脸关了啊！我瘦脸太大了，一下就鼻子好使了。对呀、啊，感谢星空存赞哥，感谢我们微笑，感谢我们诱惑。这小伙是谁呀？小鬼家的，家人们，咱们每个人一颗棒棒糖。不用鼻子，直接把那个啥瘦脸拉没了，家人们，把鬼都瘦没了。伦敦公主的家人们，伦敦公主飘了啊！有没有皇家宝子们，家人们？往前一点，再往前一点。好，就放开头吧，从头放来。来了。别放了，我被这个提点了。爸家的小家人们，和爸家的宝贝们，这是凳子吗？行，我再往里挤点去。爸家的宝贝们，下一个，你要连着放啊，你不要这样子哦，豆腐，你一个接一个，一个接一个，来了，家人们，都来了。现在还差77颗，充了500，家人们，这就够了吧？一颗、两颗、三颗、四颗，咱帮耗子占住一波。我昨天的哥姐们没送点，10颗的，66188的，家人们，播了6个小时了，家人们，咱一起帮耗子助力一波。我知道了，我是这样，我知道了，我是。
不是唱完了吗？还有呀，把大家。站在一个地方，我也想知道你站哪里。所有人都跳一个动作，让他们听。妈呀，这么夸张！啊，我在这里，你们在哪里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他们剪。在哪？我也没看。你们往前来，往前，在旁边一点一点，你们在这里，能拍到每个可以吗？就所有人到一个动作，然后他们来微信，好吧？哥哥们、姐姐们，参加这么一个好场合，我给你带个头像，好不好？不然弟弟我喊了，随便，我们俩同一个群吗？自己同一个群吗？反正你来微信，好不好？来微信上，其实这点是真的很少的。好的吗？我这块是不是很清晰呀、啊？上万上不了了，八千人差不多。来直播间所有家人们，这么多人，家人们在家呢，是不是？不下雨不下雨。能给飘的咱家那个点亮个粉丝灯牌的啊，咱家人们点亮个粉丝灯牌。能给飘的咱家点个关注的，咱家点个关注，花花草草的给飘的咱家占个榜啊！谢谢大家，我也设置心愿单了，咱家棒棒糖，我发现一百个都没有，68个吗？一百个棒棒糖，咱家都没人给飘上的。老板可能要去吃个饭去。三人一次，小包人一次，小包人。女的。把他妹走了。走了吗？你走了吗？对呀。对对。哎呀，三人一次，走了，回来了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我推，来八几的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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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撵上了，家人们，撵上了。开几了？这么小鬼吗？这么小鬼吗？家人们，七点半啊、哦！七点半，我们不见不散。一会儿又爱说你，我低调点儿，我怕撵我，小点声，不敢嘚瑟，我怕挨骂。哎呀，可以了。几点多？几点？到酒店去了，回去了。